日前，10年来最大强风席卷了洛杉矶，导致国际机场航班延误，很多地区停电一直持续至今，交通瘫痪，商家歇业，造成巨大的经济损失，给民众日常生活带来了诸多不便以及很多的安全隐患。Arcadia、帕萨蒂娜等地区犹如灾难片现场，很多大树被连根拔起，电线掉落。南加州爱迪生电力公司特别提醒民众切勿触摸掉落的电线，即使它们看上去不带电，同时也应致电911提醒紧急应对人员注意。目前，由于大风导致停电的地区虽已有部分恢复了供电，但民众仍需为可能出现的停电状况做好准备。若是 SCE 的客户，停电时可拨打800-611-1911报告停电的事件。目前仍有很多地区处于停电的状况，也应注意以下几项安全提示：一、对于需要依赖电动医疗设备维持健康和生命的人来说，请务必确保其有备用的电源来支持这些医疗设备。2、留意可能故障的交通信号灯，接近时应把其当成4个方向都有 stop sign 的路口。3、确保您有供电正常的收音机和手电筒，不要使用蜡烛，因为蜡烛存在重大的火灾隐患。4、切勿在室内使用用于户外的加热或烹饪设备，这类设备有可能会释放一氧化碳和其他有毒气体。5、如果您使用发电机，请将其置于室外，并使用重型延长电缆把所有家电直接与发电机相连。6、保持冰箱和冰柜的门关闭，以尽可能保持食品的新鲜。目前，爱迪生公司正在对停电区域进行抢修，但因灾害严重，可能导致时间延长。另外，部分居民或商家有房屋上的损失，如门窗、屋顶、围墙等，都可先与自己的房屋保险经纪联络洽询，寻求的帮助。中央电视整理报道。